黄河九曲如龙，长江浩荡奔放，与江河对望中感悟时光的流逝，更汲取着一往无前东流到海的永恒力量。登高壮观天地间，大江茫茫去不还，黄云万里动风色，白波九道流雪山。中国人拥有着自然的长江水，这个长江水不仅流淌在千山万壑之际，更流淌在艺术的长河里。在这里面可以看到，不仅仅是画的滚滚的长江，在这里面有它的时间感，有它的空间感，也有它的历史感，更有它的人生观。回顾整个中国历史，看到这样一条大河，可以说对于中华文明的早期有着巨大的贡献。现在整个沿黄公路修好了，那这个黄河的保护、文化的传承一步一步都跟进，所以啊，黄河画不完，不仅画历史的黄河，还要画当代的黄河和未来的黄河。我们生于兹，被养于兹，同时我们又为我们的母亲河长江和黄河不断地注入强大的更新的动力，这就是我们这个民族伟大的地方。